两队平，加赛一局，靶位只射一个，先中者胜。 少庄主，少庄主，没事吧？没事，皮外伤。少庄主，少庄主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我没事，都怪我。昭儿，祖母没事，放心吧。没有本事，就不要逞强，害得昭儿差一点送命，没用的家伙。父亲，这是个意外，不怪灵儿。这回知道自己没本事了吧？ 以后没事在家里就舞文弄墨得了。会骑马射箭是本事，会舞文弄墨也是本事。你们谁敢跟二公子比写字画画，恐怕大字都不识几个吧。庄主，人才多样化，山庄才会有更好的发展前景。景琳很优秀的，你不要这样骂他。哎，对对对对，夫人，回去帮我上药。你还好吗？